赵有柱，赵有柱，过来去。怎么样？想好了没有啊？想好没想好不是一个样。胳膊拧不过大腿，我也没有办法。试完了以后还还给俺吗？那是你大侄子赔偿金买的，1万多块钱呢。哎，要不这，你把钱还给俺也行。你当做生意呢，还讨价还价的。你这女娃咋说话了？我看你是个女的，不跟你一般见识。好狗不跟鸡斗，好男不跟女斗。你说什么呢你？海宝，杨所长，时候不早了，咱们开始吧，大家都没吃饭呢。是。老天爷呀！你让我怎么活呀？看见我身子，别让他再哭了。哭，你好成啥嘞？就知道哭，你滚回家吧，别给我这现眼了。你就知道对我凶啊！回去吧，别让哭了，回去啊！我真是瞎了眼了，我跟你说，我就找了你这个窝囊废，我的儿啊！差不多，来，抬出来，注意啊，慢点。二宝，你看事儿也完了，一会儿你把你兄弟分挣一挣得了啊！我也走了啊。哎，赵二叔，不要走啊！为了感谢你对我们工作的支持，我已跟杨首长说好了，一会儿大家一起坐下来吃个饭啊！对，都别走了，人家杜警官来一趟不容易，你们一定要给面子啊！南郊市场有什么线索？我看没什么线索。这李姓的邻居说呀，李姓是被王二妮带走的，王二妮两口呢是在市场上卖菜的，能有什么呀？这王二妮老公啊傻乎乎的，说是啊把李姓放在门口他就走了。哎，那你说如果是拐卖的话，谁会拐卖个疯子呢？不一定，除非这个媳妇儿是个鬼妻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李姓和张燕的情况一样？小婷，你有什么想法？从资料上看，李姓和张燕两个人失踪的时间前后只差了1个星期。虽然一个是送回家，一个是外出打工，但是有据可查，他们最终出现的地点都是在南郊市场。再加上另外2个失踪者，他们的租住地也是在南郊市场附近，所以我觉得可以联系起来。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犯罪分子杀害女性，然后卖到外地做鬼妻，那么南郊市场一带就应该是犯罪嫌疑人最有可能藏匿的地点。我觉得可以把杜飞和爱宝查的那个张燕作为突破口。你等一下跟杜飞那边联系一下，看他那边有没有什么信息反馈，咱们双管齐下。好。进去。进去。张二柱，我们没有食言吧？说请你吃饭就请你吃饭，这顿饭花了人家杜警官100多块，怎么不感谢一声就想走？你也太不是个人物了吧？你们，我们怎么了？招待不周，还是没请你喝酒啊？啊？坐吧，我们好好聊聊。你们城里人光欺骗俺乡下人，你们警察光骗人，我去告你们去！老实点，坐下吧！你这个龟孙，
骗老子，吃里扒外，我跟你没完！怎么，你还想咆哮公堂啊？靠前！坐下。姓名？啥？姓名？姑娘，你不早知道俺叫啥了吗？啰嗦什么？叫你说你的姓名。赵有柱。你的女婿从哪里运来的？那是俺儿媳妇儿。哪那么多废话？快说，从哪里来的？俺不说，俺说了对俺不好。哦，这会儿你倒挺仗义的，说说看，对有什么不好的？他说，俺儿遇上什么鬼神了，死于非命，得避避邪。要是说了，对俺家人不好。他是谁啊？赵有柱，你儿子配鬼妻，你们全村人都知道，还有什么好隐瞒的？你就是不说，我们也一清二楚。你不想要钱了？你说出来，我们好替你追钱呢。真的？好，我说是小王庄刘长贵刘先生，我花15000块钱在他那儿买的。你怎么知道他那里有女尸啊？是他媳妇儿，俺春妮儿找我的。他说俺儿必须找一个鬼妻冲冲喜，要不然对俺家人都不好。怎么他们说什么你都信啊？闺女，你不知道，那两口可厉害着呢，是神仙附体呀。他们算卦一算一个准，这十里八乡的没有人不知道。不信，你问杨所长。今天谢谢你了，要不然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收场了。老杜，再说就见外了。今天的事呢，让你们受惊了。再说呢，如果我到你们那儿去办案，你肯定做得比我好。那是。今天赵有柱说的那个小王庄，离这有多远啊？大概20里吧，不过路挺好走。那两口子在当地可算是个名人啊。明天呢，我就不去了，我比他们有名的多。刘长贵呢，小时候读过几年私塾，天天嘴里知乎者也的，咬文嚼字的，不过肚里呢还真有点墨水。明天你们可要小心一点啊。行，那就这么定了，谢谢你，是吧？你最近一段时间是不是老出事儿啊？是啊，你怎么知道？没有我不知道的事儿。你命里有人克你啊？你这一段时间前2天走路摔了一跤，你看看是不是？摔了一跤吧？那你儿子最近老有病。你看看，这就是白鹿神附体呀！你看看，你看看。挺神的，真准。本大仙啊，有法。
姑娘，你命可真贵得很呐！我的命有多贵啊？你不信？你是我这么久以来啊遇到命最好的一个。这么跟你说吧，要搁以前呀，你不是娘娘也是贵妃。来看看，看看，真漂亮啊！就是整的不错。好了，娘娘，今天呀，我遇见贵人了。当家的，我今天不看了，叫他们都出去吧。各位，来，明天再说，今天不看了。今天不看了，排这么久了。好，明天。看人观相不虚言，便知高低贵贱。姑娘，你别不信。姑娘，怎么了？是谈恋爱？是没考上大学，还是？哎，你怎么知道？没有我不知道的事儿。不过姑娘，你别着急，明年呀准能考上，这是你命里带来的。是吗？哎，你怎么还没走啊？哦，他是我表哥，跟我一块儿来的。哦，我说嘛，这么一表人才的，原来是跟贵人一起的。我们啊，早就听人说啊，先生夫妇俩看人比较灵验，今天一见，果然是不同凡响。我讲了，我们两口子只是做些善事，乐于与人指点迷津而已，与人方便，与己方便嘛。哎，先生，那我们有个不情之请，不知当讲不当讲？单讲无妨。我们呢住在县城，今天我们兄妹啊慕名而来，我们呢就是想请先生夫妇俩到我们家去看一下，给指点一下迷津。哦，这个，哎，我忘了，这是我给先生准备的点茶钱。耶，这个别这个那个的了，收下。咱们跟姑娘这么有缘，去了，别磨叽。今天我们还有事。哎，我看兄弟也是个痛快人，求缘不如状元。啊，谁让我们缘分到了？走吧。好，谢谢啊。怎么样，刘先生？看来咱们缘分不浅啊。恁抓我干啥？我又没有干坏事儿，我又没有犯法。没有证据，会把你请到这儿来吗？我说半仙儿啊，别那么大声，你天天给别人算命，今天给你自己算算吧。我不就是给你算算命吗？这也犯法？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说吧。我咋了？我说啥？还需要我给你提个醒吗？你也别唬我，我也没干啥，我懂法。刘山贵，我们耐心是有限的，老实交代。我也不是3岁小孩，也不是瞎打的。赵有柱你认识吗？谁是赵有柱？我不认识。是吗？刘山贵，要不要我把赵有柱喊来，跟你当面对质？你以为死扛就能躲得过去吗？好好想想吧。别看了，大仙儿，说吧。姑娘，你让我说啥呀？要我给你提个醒。我真没看错，姑娘，姑娘是贵命。马春，你少给我贫嘴，你也不看看这什么地方。上你那个地儿，我跟你再算算，保你满意。你还做梦呢？我们是警察，老实交代你的罪行。我把钱还给你，我回去还你，行吗？我回去还你，让我出去好吗？我把安静。马春天，你到底要顽抗到什么时候？
你老实交代吧，你们是怎么给别人配阴婚的？鬼气又从哪来的？我全说，保证句句实情。刘掌柜，你不要执迷不悟，你这样扛也不是事儿。你是个聪明人，你觉得你扛得过去吗？都是乡里乡亲的，劝你不要做傻事，否则我想帮你都不成。哎呀，杨所长，我可是真冤枉啊！那鬼气是怎么回事？人证物证俱在，你糊弄我可以，你糊弄杜警官，人家可是从大城市来的，你糊弄得了吗？我劝你还是老实交代，争取快拿处理吧。好，那我劝说，你能宽大我吗？这要看你的认罪态度了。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我不就为那挣几个钱儿吗？行了，刘掌柜，别拽文了。好，我说，原来呢，我也不想干这一行，给乡亲们呢看看风水啊，算算命啊，整天吃香了喝辣了，也算有地位。我也不想沾那尸体，我觉得很晦气。可我老婆是一个财迷，说到手的钱不挣白不挣，所以呢，我也没有把握持住。所以你就杀人越货？哎，警官，你可别这样说啊！我可不敢杀人呢。你借我10个档，我也不敢呐。那你老实交代，尸体从哪里来的？都是一个叫老蔫儿的给我送过来的。我找卖主，他送货，每个女尸，的价钱呢从1万到1万5，每个呢我提成2000到3000，卖了贵了，我都多使点儿。老蔫儿是谁啊？老蔫儿，我也不知道他叫啥名字，反正他外号叫老蔫儿，是一个外地的朋友介绍的。你也知道圈里的规矩，啊，所以呢，我也没有多问。不过我们平时呢都用短信联系，他的电话号码130-1758-9740，怎么运过来的？都是用农用3轮车运过来的，都是夜里送过来的。他的车牌号是沪 AB 6002，只有一次是挂牌过来的。他号码好记，所以说我都记住了。老蔫儿长得什么样？有什么特征没有？他每次都是晚上来的，有戴帽子，有戴口罩，捂了科严实。每次点过钱他都走，很少说话，所以呢看不清。小眼儿，说话细声慢语的，和他的外号差不多，蔫了吧唧的。个头呢跟我差不多。你们总共交易了多少次？一共是6次，我全都说了，我把我的提成全部交给你们，请政府宽大处理。刘掌柜啊，刘掌柜，你真是财迷了心窍了。哎，警察同志，这几天矿山又出事了，死了好几10个年轻小伙子。我跟老蔫儿已经联系过了，叫他多找几个女尸，那边等着配阴婚呢。杜飞刚才打电话回来，说根据他们那边调查的结果，犯罪嫌疑人是一个外号叫老蔫儿的人。另外呢，根据当地的法医鉴定，这个湖北籍的女子叫张艳，脖子上确实有手掐的痕印，窒息而亡，是被人谋杀的，死亡的时间大概是10天左右。从目前的综合情况来看，我认为这是一起连环的谋杀案。凶手为了挣钱贩卖女尸，但是因为现在国家大力的推行火葬、废除土葬，所以使得凶手无耻可当，他铤而走险，杀人卖尸。丧心病狂，杀人卖尸，这凶手也太草菅人命了。
估计啊，这凶手的文化程度也不高，熟知农村的这套配阴婚的恶俗，估计啊是北方一带的农村人。周队，杜飞带回来的信息正好证实了我们之前的猜测，这几起连续失踪案的女性，很有可能都成了鬼妻。这些失踪的女性年龄跨度大，有些还有精神病，只有这种可能才可以去解释凶手他的作案动机。所以啊，我们还得抓紧。临城那边最近又和老娘联系过，说要更多的女尸。如果我们行动慢了，就很有可能会有更多的女性受害。对了，他们交易尸体用的都是农用车，他们用的电话都是我们这边的。这是车牌号码和手机电话号码，你们两个可以分头去查一下。好的。好，去吧。你们终于找到了，谢谢。好。那个6002的车牌是你的车是吧？是啊，我这车本来丢1年多了，都报案了。丢了？早丢了，车都报废了。那你怎么没有报停啊？嗨，车都报废了，我想还报停干嘛？所以就图省事没去。哎，农用车不是归农机部门管吗？你这样，你有什么情况及时向我们汇报，好吧？好，一定。行，走吧。少爷，周队，好，情况怎么样？手机一直关机，联系过的电话只有杜飞抓住的那个算命的。根据技术追踪，电话号码一直在南郊市场一带活动。好啊，狐狸终于露出尾巴了，又是南郊。不知道杜飞和爱宝他们那儿情况怎么样？不管他们那边怎么样，现在我们可以确定，罪犯就在我们本市。另外，根据刘长贵和马春妮的交代，这个罪犯很可能以买菜作为掩护。哎，周队回来了啊！回来了。哎呀，辛苦，喝水。哎，不喝了，一路上净喝水了，不用。哎呀，我看看我们大小姐说是这贵命，我看这贵在哪儿呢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啊？找打啊哎，你好。哎，好，你稍等啊。哎，找你的。这刚回来是谁？喂。哦，张大爷。哦，好啊，知道了。好，再见。上次调查张燕那个房东有消息了。哎，我跟你一起去吧。好。等会儿，陈国，你就别去了。咱们在南郊市场调查这么多天了，要是罪犯也在这一带活动，我们就很容易打草惊蛇。杜飞，你跟爱宝再辛苦一下，跑一趟。好。大爷，大妈在吗？在，里边说。好。老婆子，警察问您话呢。哎，你们好。你好。坐。好，谢谢。大妈，我们是来调查张燕的事儿。我知道，我们家老头子都跟我说了。咋了？这姑娘丢了？对，我们想问你，最后一次见她是什么时候？那是2、3个星期前呢。哦，哎，你记得她跟什么人走的吗？记得，那天我看着店，是强子来找到她，后来她就跟着强子一块儿走了。强子？对，说是带着张燕去当保姆，管吃管住，每个月600块钱。想不到这姑娘丢了。你确定那是最后一次见她吗？确定，她什么东西都没拿，说是到那儿先去看看。哎，她后来回来过吗？没有，东西都没有拿，都在那儿呢，我都没有动。那就是了，这事得去问强子。大妈，我们正在调查张燕的失踪，你能不能说再详细一点？这强子是什么人啊？就是对面那卖猪肉的，这人不咋地，总爱占别人的小便宜，市场人都怕他。大妈，你能给我们形容一下强子具体长什么样？挺壮实的，满脸横肉，脸上2道疤。
好的，大妈，谢谢你啊。哦，对了，我们今天来的是你不要跟别人说，一呢是帮助我们破案，二也是为你的安全考虑。哦，没事，别害怕，不说就行了啊。谢谢谢谢你大妈。好好好，慢点慢点，先走了啊。好，慢走。谢谢啊。说这么多干啥？净惹事儿。买肉吗？你就是强子。你找强哥，他在那儿呢。强哥，有人找。啊，妹子，那不太平新鲜吧？嗯，啊，狗窝在那点。不，别俺们说啊。你就是强子？哎，我是。怎么着？你们谁呀？刑警队的，找你了解些情况。刑警队的，看不出来啊。刑警队的找我有什么事儿？认识张燕吗？不认识，不认识你们说的这个人。好好看看。不认识，没见过。几个星期前有人见你把他带走了，希望你能够提供线索。谁？谁看见了？我跟你说了，我不认识这个人。不认识是吧？嗯，走，跟我回警队。哎，凭什么？哎，凭什么跟你们走啊？哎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要是跟你们到了刑警队，这没事也得说出点事来。瞎说什么呢？你分明做贼心虚嘛！哎，你别给我来这一套。嘿，我见得多了，不就占点小便宜吗？至于吗？哎，你们谁？哎，谁告的老子？告诉你们，跟你们没完！别以为告了警察我就怕了，听见没有？哎，别碰我，别碰我！我告诉你，碰我躺地下！我告诉你，警察打我！耍什么无赖呢？你已经构成妨碍公务。哎，走了你哪儿能够这一块？走！谁告的老子？啊！啊！我错了，我错了，警察大哥、大姐，都是我错了，你别打我啊！谁打你了？你刚刚在市场不挺横吗？现在怎么怂了你？都是我不对，我错了啊！我平常在这个菜市场里拿这个瓜果蔬菜吃，也不给钱，他们要不愿意了，我打他们。我知道我错了，都是我不对。我还卖那个注水的猪肉，缺斤短两的，那个。我们问的不是这个事儿，这不归我们管。这我交代，我肯定是于老六告的状。这我以前那个我喝点酒行为不规，我把那个于老六他闺女的肚子给搞大过，其他也没什么，真的，你相信我，政府真的。我们说的是这个，仔细看一看，认识吗？你再仔细看看，认不认识？现在让你说是给你机会。张燕的情况我们已经了解得非常清楚了，这可不是个小案子。我什么也没干的，那都是王二妮才让我干的。王二妮？对，他说带着我一块赚钱，是他让我找的张燕。他给你多少钱？1000块。你为什么要找张燕？我在这片说话好使，他说要给我找个差事，跟着他能挣大钱。又是这个王二妮。我想起来了，上次我和成功去南郊市场调查王二妮，那个强子好像和他有些瓜葛。对，上次我还以为他就是王二妮的老公呢。你们接触过王二妮这个人？啊，查李姓这条线的时候，当时李姓就是被王二妮带走的。
现在张燕这条线又走到了王二妮身上。另外，根据手机信号定位，嫌疑人就在南郊市场的附近，而王二妮强子就是南郊市场的商户。对，刘长贵也交代说，老蔫很有可能是卖菜的，因为老蔫开的那个车就运菜的车，而且尸体经常都是藏在那个蔬菜里面。那这么说，老蔫可能是强子？我觉得不太像。其实通过我们对强子的审问，我觉得强子知道的并不多。不过王二妮还准备拉强子入伙的，她还跟强子说，这2天要强子再多找几个女的呢。那这个老蔫会是谁呢？会不会是她老公？但看起来她老实巴交的样子也不像啊。看来我们现在还是不能贸然的去抓王二妮，会把老蔫给吓跑的。哎呀，那如果王二妮跟老蔫都在南郊市场，那我们带走强子的时候，会不会已经走漏风声了？咱就是立功，这个我知道，我懂。你懂就好啊。回去以后啊，什么也别说，先拖住王二妮，绝对不能说我们找你是因为张燕的事。可我怎么说呀？这你还不会说呀？你身上的事儿还少啊。哎，师傅，这家卖菜的呢？不知道。今天下午就匆匆收摊了，问他也不说。小兄弟，我这菜也不错，你看看。师傅，你知不知道他们家住哪儿啊？就在后边平房。具体呢？具体不知道。好吧。老大爷，我说吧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该唱还得唱，是吧？刘大哥讲那话，你太贪，谁说女子咋样？成。向前线。哎，呀，陈警官，还在这吹呢？没事，好好做生意。哎，是，别在这瞎转呀。哎，对。告诉你啊，别惹事啊！再犯的时候还收拾你啊，知道吧？哎，正好，请一会儿。对，周队，就是这个车牌。听着，王二妮家找到了，都过来吧。周队，走！走！站住！回头！还有脉搏，快叫救护车！快去！站住！站住！周队，人抓到了，有走。打往凌晨的电话用的就是这个号码。你就是老蔫儿啊？好啊，带回去，马上提审。走。说吧，痛快点。说。
就没把他杀死。谁？那个骚货。警官，有人要杀我！放心吧，没人杀你了。快把皇军抓起来，他要杀我！皇军已经抓住了，你就好好养伤吧。你为什么要杀他？他不是你媳妇儿吗？我早不把她当媳妇儿了。那也不至于杀人吧？我这岁数，离了怕不好找，他也不愿意离。恐怕是王二林知道你很多见不得人的隐秘吧？跟你说，你不说，我们也能定你的罪。你媳妇儿已经全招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可没有王二妮聪明。王二妮可把所有的事都推到你身上。你的罪行我们一清二楚。如果你不想说的话，那你也就憋着吧。这个骚货，都是他逼我干的，都是他把人带回来的。总共几个人？你怎么杀的？总共6个，都是他把人带回来的。遇到傻子，他就给他们喝饮料，实在不行的就掐死。喝饮料？就是放了老鼠药的饮料，都是那个骚货出的点子，要阴我，直接勒死，一刀捅了。杀了这么多人都是他逼你的，他怎么逼你的？他天天管我要钱，我一个卖菜的，哪来那么多钱？不给钱就天天骂我，说我是窝囊废，挣不来钱，天天跟我闹，还给我戴绿帽子，说要告我，让我蹲班房。本来那天我想跟他一起杠，可谁知道你们来的这么快。那李杏怎么回事？谁？就是精神不太正常的那个女人。死了。我那天回来，看她已经被王二妮给要晕了，可还没有死。王二妮弄不了了，我就把她掐死了。尸体呢？本来想今天晚上运走的，唉，现在还在羊圈里埋着。买哪儿了？在这下面。尸体就埋在这儿。
带走。